机场大厅欢呼声此起彼落，台湾空手道选手文姿云、王义达与拳击选手黄晓雯和高尔夫球选手李明、徐维林风光抵台，谈及夺奖心得，文姿云一度想落泪。其实一路走来就其实压力蛮大的，家人对我来讲其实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常常受伤爸爸妈妈其实都很心疼我，然后但是他们都舍不得说出口，然后也是一直很努力的在帮我加油，然后也让我可以放手去追逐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所以成就了今天的我。这是我第一次参加奥运，那在比赛的过程真的也是格外紧张，很开心全国人民也在为我加油，让我是很感动，让我觉得自己在场上是充满力量的。而初次参赛奥运的高尔夫球好手李明直说，能披上中华队战袍是非常光荣的事情。徐维林也说收获良多。而这一天刚好是父亲节，台湾空手道好手王英达罕见在 Facebook 分享自己一路背负着父亲梦想的心路历程，谈及父亲时一度哽咽落泪。他中风以后，一直在把他的情绪流露出来，我才知道原来他是真的有爱我的，不然以前都会觉得他好严格，然后从来都不对我笑。我的童年就永远就只有道馆、家里，然后跟妈妈的花店。今天完成这个梦想以后，完成爸爸的梦想，那对我来讲是我新的故事的开始。从今以后，这是属于我王义达的故事，就再也不是其他人，也不是我爸妈的故事了。台湾选手努力不懈的精神，成功在这届奥运斩获两金四银六铜的好成绩，写下台湾在奥运史上的最佳战绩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黄能简赵廷玉台湾桃园报道。